你看你看你们他把自己弄很浪漫，又没有刚刚没有注意到那个细节，刚刚那个光洒在他的脸上，他就拿手去洒在他的脸上。你用字很会用啊。哦，洒在他脸上。拍手，拍手，拍手，鼓掌。嗯，换成鼓掌，整个气势就不一样了，整个气势就不一样了。鼓掌，什么娘娘的，鼓掌。歌昨天更好唱，哎，那首歌怎么唱的？就是哒哒哒哒，就是有那个节奏吗？我听着了，拍拍小手，拍拍小手，鼓掌。我觉得这个比较搞笑，鼓鼓小掌，小掌。他完全不搭理。你可以在旁边加个狗头。其实告诉你们个秘密，我已经忍他四年。我已经忍他四年。没有，加个狗头没有那么尴尬。狗头这个词怎么想出来？哎，我俩换个位置吧。哥，你俩你青筋都笑起来了。要换一下。